每天都被你们妈说太烦了，每天就说我这不好那不好，别人家的孩子就好。我觉得我们妈妈太烦了，是不是到更年期了？每天就是乱发疯，我都不想要妈妈了。我们也是，我也烦她。别人家的孩子就好，不到更年期了，我都不想要妈妈了。每天就是乱发疯，每天就说我这不好那不好，我都不想要妈妈了。老婆，妈，你妈终于走了，耶！我要对积木去了，拜拜！我要去装我的粘粘球了，再见！我要撸我那两个猫咪了，哈哈哈哈哈哈！散！